在终于明白为什么家里有厕所的都不养绿萝了，家里有厕所的都养天堂鸟了。收到货后洗净根部，瓶内放入2指的水位，直接插进去就可以。它非常好养，关键是它宽大的叶片可以吸收2氧化碳，净化室内的空气。喜欢的你也养一盆吧。收到天堂鸟，先清洗根部，再放到水里醒苗半小时，再给花瓶里加上82年的自来水，给它插入花瓶，摆好造型。没事的时候给它喷喷水，摆在家里任何位置都很好看，还能帮家里吸收灰尘和甲醛，不用打理就可以养很多年。什么花比绿萝还好养？那就是天堂鸟，又叫鹤望兰。放在室内不仅能吸收2氧化碳，释放氧气，还可以吸收净化家里空气中的有害物质，又称活体空气净化器。而且还非常好养，不需要阳光，只要有水它能够存活，很适合新手懒人养殖。如果你家里有个抽烟鬼，建议养一盆天堂鸟，又叫鹤望兰。它会在白天吸收2氧化碳，晚上释放氧气，对睡眠有很好的帮助。它硕大的叶片不仅美观大方，还可以有效地吸收二手烟，又称活体空气净化器，一年四季常绿，喷点水就可以存活。关键是它寓意也很好，顺风顺水，好运连连。天堂鸟又叫鹤望兰，一款美丽的室内观叶绿植，它的叶片像小鸟的翅膀，寓意着展翅高飞，不管摆在哪里都美观大气，还能去除空气中的有害物质，净化空气。它一年四季常绿，非常好养，不需要晒太阳，有水就能存活。